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大家好，欢迎收看价值型投资。今天台股目前只小跌24点，跌幅又比昨天还要缩小很多。其实在昨天大盘跌了189点的过程，其实你可以看到一个现象，台股并没有全面的都躺平。台股昨天跌停板的家数其实并不多，并没有所谓全盘皆末的一个现象。其实昨天一个台股表现比之前90年度的911美国恐怖攻击事件要强很多啦。当时候美国的双子星大楼被炸掉，我们的台湾股市还要降半级跟他们致哀一下。什么降半级？当时候的一个跌幅缩小剩 3.5% 啦。所以当天一开盘几乎每档股票都躺平，都跌停板。但是昨天台湾股市需要降半级吗？跌幅维持 7% 的一个限制，但是跌了189点。其实你已经看到两档股票具有指标性，一档是汉维科，一档是大力光。昨天汉维科还能逆势大涨来到历史新高，你就知道人气的中心其实没有退场了。今天换谁表现？今天换大力光。今天大力光的股价夺回股王的宝座，最高787，对，3008的大力光，可圈可点啊。今天大力光还补量出来哦。今天台股是没有量能扩增嘛，成量600多亿啊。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从这两档指标股的一个身上，你可以看出一个端倪，这个盘没有那么弱，这个盘还是由多方所掌控，多头人气一个重心，两档股票股王股后，如果能挺住台股，把台股镇压住，这个盘你觉得该来行情当然还是会来啊。所以我昨天就告诉过你嘛，从历史的经验，大概都是安呢。每次遇到这种跟经济层面没有直接关系的非经济性因素利空，当下大家都会做出错误的决定嘛。很多人不明就里，昨天会做出失去理智的一个行为啦。但是之前的一个反应嘛，你看一下，你所担心的战争嘛，南北韩的一个情势对峙嘛，你比照一下90年度的911恐怖攻击。真的发生炸弹客，真的把双子星大楼炸掉了吗？当时台股从341涨到648，是涨了3073点，对不对？那这次的一个禽流感疫情呢，有没有比之前的 SARS 严重？ H7N9 虽然也是新病例啦，但是至少我们已经有了一次经验啦，92年度的一个 SARS， 当时台股也是跌到4044，结果涨到735，涨幅也超过3000点啊。那这次的一个禽流感疫情 H7N9 呢，会不会让台股产生这么大爆发的力道出来？除了我刚才讲的两档指标性的个股，股王股后代表人气的重心都没有退场之外，国际盘面的架构其实也是很强。你看一下日经啊，日经当然不具代表性，为什么？昨天大涨300多点，今天又来到波段新高了。那因为他们的一个政策撒钱在救经济，所以目前他们的一个资金相当的一个充沛，资金泛滥，结果炒股票、炒房地产。所以你看到日经指数，虽然国际股市纵使有什么大利空，一样非常的抗跌性了。但是接下来他们面对的当然是一个通货膨胀的问题，这接下来他们要去解决面对的一个议题啦。所以在现在全球股市，日经当然不是很具有参考的一个国际盘。那你看一下美国盘好了，跟我们台湾股市联动系数还蛮关联性颇高的美国盘，美国科技股有没有跌很深？连续2天开低走高。美国的道琼强不强？涨到14684点之后，横向整理，不太想跌，不太想跌啦。那你觉得这个台湾股市昨天跌了189点，今天小跌24点，接下来有没有机会像之前的 SARS 或是911的恐怖攻击之后，台股的一个涨势往上走高？你觉得这样机会大不大？
如果你觉得这样机会是很大情况之下，那代表我们合作的关系更接近了一步。你必须跨出这一步啦，这一步很难。为什么很难？你所看到的就是这么明白的利空消息，那么大的一个利空摆在眼前，你要跨出那一小步，真的需要相当大的一个决心啊。除非你在这个台股，在这个一个股市里面，你的一个经验太久了，你才知道怎么面对嘛。否则现在如果需要我拉你一把的，真的不要客气。所有的问题我们可以面对面的沟通，或是电话当中好好的来做一个洽谈，到底怎么样的一个合作方式对你现在的一个资产规划比较有正面效益。其实这两天我还是要很明白的告诉你，不要等到大盘真的又冲上去了，你才知道现在要做出什么策略。事后的分析往往对你来讲操作一点帮助都没有，但是我们从历史上的经验，从目前盘面的一个结构以及国际盘的一个现象，告诉你，不管是大陆的 H7N9 的禽流感疫情，还是所谓的一个南北韩紧张对峙的一个关系，我认为接下来行情往上的几率相当高，这是我看的一个方向。未来方向掌握清楚了，这两天跌下来，台股面临所谓的一个阵痛修正的过渡期，难免啊会比较紧张一点，难免会比较操作难度高一点，但是不要紧，该来行情总是会来。亚洲盘今天其实除了日本表现还不错之外，你看一下嘛，香港恒生今天大涨了185点，南韩开低走高，哦，这昨天美国的股市，哦，你都看得相当明白的一个架构，哦，所以我希望在现阶段，如果你对你的一个目前的一个窘境，已经没有人可以帮你的，那在下我很乐意伸出援手，把你的问题，做一番的一个彻底解决啦。未来行情要怎么掌握？其实昨天已经告诉过你了，我们现在所布局的股票其实不多啦。为什么？我的家族成员，我跟你讲过嘛，四个等级总共加起来的一个档数不会超过10档。我的家族会员呢，四个等级加起来总持股档数不会超过10档。如果你持股很分散、杂乱无章，当你面对这样突然的一个利空，大家都不能没办法掌握的利空，你怎么处理你的问题？尤其你选到是一些弱势股，没安诺、莫雷西尔，还是跟鸵鸟一样躲起来就没有事情了。资产的一个运用，那个结果你要自我承担，不管是赚还是赔的。我们给你一个操作建议，从上个礼拜三放假之前，股王股后，不管是大力光还是汉维科，我有让你受伤吗？联发科这两天的一个回档修正，你不觉得是一个难得短线进场的一个机会点吗 ？TPK， 你给我买在570到590这个区间的，到今天为止，你有没有赚到钱？你有没有赚到钱？指数没有冲新高，这两天跌了200点，8089还在这边。3073 TPK 其实今天最高614嘛，收盘收606嘛，你买570到579这个区间的，跟今天你为止，你赚钱啊了钱。你的弱势的股票如果早转一点，来到我这边，这些的一个强势股，你有参与其中一档的，就值回票价了、啊。昨天的利空算什么？今天的小跌对你来讲一点负面的干扰因素都没有哦，所以我希望现在的一个台股架构，今天跌幅已经比昨天缩小很多了。如果你还有一些目前难以启齿的问题，我希望今天不管是电话中的沟通，还是面对面的沟通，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你要好好把握。趁着盘跌下来嘛，这不是一个转换持股的一个最好时机吗？对吧？那大力光这档股票今天夺回股王的宝座，今天收盘771。那汉维科今天766了，这张股票怎么看？股王股后有没有办法撑起台股的一片天？盘总是要有人当领头羊，领头羊的假设你抓出来了，其他问题就迎刃而解了。
所以为什么这两档股票低档你要买？大力光在三月四号股价来到波段低点736，拇指变盘转折向上，绝佳买点。我们三月十四号告诉你，745以下大胆买进，很好买，绝对买得到。尾盘收745，那上去之后的回档来到740，回撤转折低点不破，又是绝佳买点。一样告诉你，750以下都可以买进大力光，两次的买点都在750以下。结果呢，有没有上去？我说770站稳，上看哪里？上看这个目标价，这目标价一定会来，好不好？那在上礼拜因为成交量不太够嘛，所以它要补量才往上走高。上礼拜三拉出一根中长红嘛，量有出来，但是我认为还不够，所以昨天我一样跟你分析大力光这样的一个成交量，量是不是有补出来？但是还要继续补啦，才会往我的目标价靠拢。这昨天一个量价结构跟形态的一个分析，所以整个大力光今天有没有继续补量？今天的成交量12000多张，有没有比昨天增加？所以既然量有温和的扩增，在你认为台股弱势的同时的，今天跌了20点，它还能逆势走阳，你觉得蔡老师的一个价值型投资八大要素有没有分析对？有没有分析对？量价筹码形态转折位置如何拿捏？这档大力光你买在750以下的，你把你的弱势股转到大力光身上的，到今天为止你有探及吗？你有探及吗？大盘今天量缩，大力光补量，大盘今天成交量剩不到700亿，大力光有没有成交量扩增？有没有补量？我昨天就告诉过你了，他只要继续补量，打不加，哎丢，继续补量嘛，今天就会继续涨嘛，所以今天能在一个盘量缩的格局当中，它能补量出来，这叫难能可贵了，好吧？这叫说台股的一个多头人气没有退场，多头的一个架构没有改变，好吧？这今天给你下的一个注解啦。大力光能这么走啊，不然你是在怕什么？你有什么好担心的？像昨天的一个汉维科嘛，昨天汉维科其实很强势哦，大盘跌了189点嘛，汉维科这档股票不跌，不跌嘛。昨天我怎么分析的？整个汉维科的一个架构，昨天796创下历史高，有过高啦。这上礼拜给你分析，它一定会过高，过791嘛。那昨天有过高，但是量价不对称，所以我说过它要用补量来修正。那今天汉文科有没有补量？没有补量，没有补量啦。所以今天跌叫正常，比如它那个形态以及量价结构是多方的，好不好？多方的价值型投资概念股票逢低可以承接，量、筹码、形态，告诉你汉维科的一个架构。所以这档股票其实我们大赚了300-400块钱，这是谁的绩效？你认为是纸上谈兵的绩效吗？这都是会你的绩效。整个一个操作面，这两阶段有没有从二月初开始带你买分析给你知道？2月1号的汉维科，你在低档有买的，我相信两次的买点，两次的卖点，我都公开让你知道。低档买，2月初，3月8号上去290块钱，有没有带你卖？当天公开让你知道的卖点，791那一天，3月8号、我们告诉你780以上分批调节汉维科，你可以卖在785附近，780以上一定可以获利顺利的成交。那尾盘呢？剩758嘛，接下来呢，不是只有差20几块钱呢、对，从791下来，差了快100块钱，来到695，3月21号没什么低点了，箭头告诉你会上，这个上也画得很清楚，会过791，所以我的一个分析跟规划，其实看我要让你知道，不要让你知道了，我敢无为你看，我敢凊彩为。
之前的一个大立光或之前的 TVK 股价要怎么走，不管是上还是下，我敢拢无有你看，为什么可以画出这样一个中线格局出来？自己去想一想，好不好？所以整个汉维科二十一号告诉你来到695，你高档有卖，差了100块钱，你一定敢跟我接回来。二十二号还是提醒你一遍，来到690了吗？压缩得很漂亮，准备大涨。有没有告诉你13天转折向上？它有没有大涨给你看？讲完之后隔天涨停板，量还不错。接下来呢，卖了没？不用卖，多方的量价补量就会上去。所以在上个礼拜五、礼拜一都告诉你，量只要补出来，它就会上去。礼拜二一样跟你分析，只要量攻，它就会过791。礼拜三讲的更明确。因为量先价行嘛，你看到的是一个多方的一个量价，所以在昨天它过了791嘛，不是上礼拜三给你分析的一个结论吗？所以整一个汉维科今天的股价量没有补出来而已啦，没有补出来，股价回档修正叫做正常，这样是一个正常的股票。既然是一个多方形态的股票，你认为来到支撑可不可以买？可不可以做承接？希望这么一个多头架构的两大方向的一个绩优股所带给你的是一个稳定军心的作用。你的持股要有像大立光、汉维科这样的一个价值型投资八大要素。你赶快去检视一下，那个股票它的产业潮流有没有衰退？目前市场需求有没有疲弱？未来有没有发展性？资产价值会不会增加，还是一直在减少？本益比会不会过高？量价筹码多方还是空方？形态多还是空？我希望这个高低点的转折位置，你要拿捏清楚，你的股票到底是上还是下。会上的，无你是咧惊啥？会下的，赶快换股。这是我要第一个阶段要提醒你很重要的一个持股诊断的方式。那如果有不明了的地方，需要我服务的，需要我帮忙的，真的不用客气。难得遇到这样非经济性的突发性利空，没有人想得到，但是要懂得面对，要懂得应对，这是你的一个当务之急。休息一下再回来。别怕房东涨租金，别怕买不起，买得起的好房子，海洋都心。娶老婆要有新房，生小孩要有婴儿房，买得起的好房子，海洋都心。2625-8880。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头痛，请用五分钟。嘴气疼，请用气疼五分钟。五分钟，紧够好。爸爸，欧派清理窗，专利复合式导块，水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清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有。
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那这两天虽然只小跌200点啦、除非您买到大力光、汉维科或是联发科 TPK 这些强势性的一个绩优股，或者有些股票虽然在面对这两天的一个跌势，它跌幅是有扩大的迹象。那其实不用等到这两天跌了200点啦、这样子形成一个投资八大要素，你掌握清楚了高点的转折卖点，你跟着卖，我相信避开风险段，接下来的一个利润段你就很容易掌握。很多档股票我们在高点都有提醒过你、不是事后放炮啦。2月6号润泰新封关前，封关那一天最高69.6，打破近一点没关系，我们带你几乎卖在最高点。2月6号润泰新68.5以上获利减码9:26，当天的一个股价最高点69.6，大概发生在9:30左右，有没有？所以几乎是卖在当天的最高点，也是波段的最高点附近哦。所以你看到今天一个润泰新的一个股价，差了至少有快20%吧。2月6号你加，反弹上来不过高再不卖，它一样会下来。所以如果在这一天你有适度做减码的，那接下来不是很好面对它未来一个后市吗？对吧？2月6号那天有卖吗？这边我告诉你可以去抢反弹吗？去承接吗？并没有，把资金留下来转进一些强势的一个绩优股身上，我相信你的报酬率会出来的。玉金光也是一样，2月26号股价还有200块钱以上，我说暂时不要碰了。为什么？公司派现增的价格才170啦，会有套利卖压出笼，差了26%。不是只有讲一次啦，隔天我说离170还有一段距离呢，你还可以卖在200附近呢、收盘收199。今天200以上的玉金光很好卖，今天玉金光已经跌到177了，差了30块钱附近嘛。那现增的价格在170嘛，所以170附近会止跌啦。我先跟你讲好不好？上影也是一样，3月6号量价形态配合的不漂亮，获利出清减码。3月6号上影248获利出清，248获利出清，你如果没有卖剩几块钱，剩202，是不是？3月6号几高嘛，248最高252，今天几块钱？210啊，也差了大概快30块钱嘛。所以对于这种股票的一个操作层面上来讲，把那八大要素，我们每天节目主轴的一个内容，你的一个持股动态可以掌握清楚的，接下来难关很容易度过，利润更容易掌握。联发科这两天，我认为都是短线冲击最好的一个买点。因为目前铁板这个支撑区，我认为要来的可能性短线不容易看到。当时候我们有提醒过你哦，3月18号连续跌了4根黑 K 棒，我说现在铁板要站在买方，我先画给你看，铁板支撑一定要买，不要怕长黑，晚市场的一个操作专门带你买低点，有没有下来？来到铁板不用悲观，站在买方332很好买，你大概有3天的时间买在铁板支撑上去之后，我说如果有下来也是你最好的一个记录点。27号讲完，28号果然有黑 K 棒，有跌下来，那是你的福气嘛。所以你看到股价有没有反步碎步走高，这上礼拜看到的一个联发科的一个架构嘛。所以这两天难得啦，真的是 Q 掉啦，如果不是大盘遇到这样突发的利空，我本来认为联发科它会先过高，25是联发科，我本来预计它会先过360才会压回，那现在遇到这种利空怎么办？那就让新会员或是会员进场加码的时机啊，不是多停顿的吗？多给你一个机会吗？这机会出来我电视当中告诉你， TPK 的一个架构呢其实不难啊，今天来到614短波高之后压回，
那因为今天成交量不太够，因为大盘量也缩了。那至少蔡老师给你推荐的这570到590这个位置，你有下去做承接的，到今天为止，你对这两天大盘跌了200点有什么感觉？你是多方思考还是空方思考？相信大家很清楚啦。所以对 TPK 股价，你听我建议的，买在570到590之间的，今天收盘606，你还是赢家，而且要继续赢下去。等待成交量的放大，它即将会发动。所以对于这种强势性的一个绩优股，符合蔡老师所给你的一个价值型投资八大要素的股票，你跟我布局，你跟我低阶，非经济性的利空将来都会过去，短暂性的不理智行为要如何克服，要如何协助，我这边很竭诚的欢迎你跟我联络。该怎么处理问题，该怎么度过难关的，该怎么迎接未来行情的，完全交给我，需要我帮忙的地方真的不要客气，欢迎透过咨询专线好好跟助理做联系跟洽谈，我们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I'm pleased to say Now I'm enjoying my days I got sunburst on everywhere We have work and our ways We have houses on the bay And the bay where we play We'll be more than we can stay We have work 顶级国际饭店规划台北湾四季之旅2805-9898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头痛，请用五分钟。嘴齿痛，请用气痛五分钟。五分钟，更够好。大户主力在哪里？主力筹码分析软体法拉利赢家能清楚掌握大户主力筹码，让你用最简单的方法跟着主力进出股市，轻松赚钱。赶快上网查询近日主力动向。呼吸，让氧气变成二氧化碳。呼吸，让二氧化碳还原成氧气。守护一个梦，一份信息，一种态度。种子注入大地，树苗从容不迫地长大，让地球继续永离呼吸。节能减碳爱台湾。